你好，各位朋友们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节目。今天我们要聊一个怎么说呢？可能每个人都会遇到的问题。对，就是拖延症。我觉得这个词一说出来，很多人心里就会咯噔一下。哈哈，是的，就是那种明明知道要做什么，但就是不想动的感觉。我记得之前有个朋友跟我说，他每次要写报告的时候，总是先把桌子收拾一遍，然后去倒杯水，再刷刷手机，然后一天就过去了。对，就是这样。其实拖延症这个东西，它不是简单的懒惰，很多人以为拖延就是懒，但其实不是的。这个我深有体会。有时候你明明很想把事情做完，心里也很着急，但就是动不了。对，这就是拖延症的复杂性，它其实是一种心理防御机制。当我们面对一个任务的时候，大脑会自动评估这个任务可能带来的风险。什么样的风险？比如说失败的风险、被批评的风险，或者做得不够完美的风险，然后大脑就会想，既然有风险，那我们就先不做吧。所以拖延其实是在保护我们。可以这么理解，但问题是，这种保护往往是过度的。就像，怎么说呢？就像一个过度保护的家长，本来想保护孩子，结果反而限制了孩子的成长。这个比喻很形象。那我们的大脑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这跟我们的进化有关系。在远古时代，快速评估风险，并且避开危险，这是生存的关键。但是现在，我们面对的不是老虎狮子，而是工作任务、学习压力。但大脑还是用老办法来处理新问题。没错，而且现在的环境让拖延变得更容易了。你想想，以前没有手机、没有网络的时候，你无聊了能干什么？确实，现在诱惑太多了，刷个短视频，看个新闻，时间就没了。对，所以拖延症在现代社会变得越来越普遍。但是理解了拖延的本质，我们就能找到对付它的方法。那具体怎么做呢？首先，我们要改变对拖延的认知。很多人一拖延就开始自责，觉得自己没用，这样反而会加重拖延。越自责越不想做。对，所以第一步是接受拖延的存在，不要给自己贴标签。你可以告诉自己，我现在在拖延，这很正常，但我可以选择改变。这样心理压力会小一些。没错，然后第二步，我们要学会分解任务。很多时候我们拖延是因为任务看起来太大、太复杂。就像一座大山一样，不知道从哪里开始爬。对，所以我们要把大山变成小土坡。比如说，你要写一份报告，不要想着我要写一份完美的报告，而是想我先写个开头。这样听起来就容易多了。而且一旦开始了，往往就会发现没有想象中那么难。这就是所谓的开始效应。开始效应就是说，开始一件事往往是最难的，但一旦开始了，继续下去就相对容易了。就像推一辆车，刚开始推的时候最费力，但车动起来之后就轻松多了。这个我有体验，有时候我不想洗碗，但一旦开始洗了，就会把厨房都收拾干净。对，这就是开始效应的威力，所以我们要学会降低开始的门槛。怎么降低？比如说你要健身，不要想着我要锻炼1个小时，而是想我先穿上运动服，穿上运动服之后，你自然就想去运动了。这个方法很实用，还有其他的技巧吗？有，比如番茄工作法，这个方法很简单，就是工作25分钟，然后休息5分钟。为什么是25分钟？因为25分钟不长不短，既能完成一些有意义的工作，又不会让人感到压力太大，而且知道只需要坚持25分钟，心理上会轻松很多。确实，如果知道只要坚持25分钟，我觉得我能做到。对，而且休息的时候一定要真正休息，不要去刷手机或者做其他需要动脑的事情，可以起来走走，喝点水，看看窗外，让大脑真正放松一下。没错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技巧就是环境管理。环境管理就是创造一个有利于专注的环境，比如说把手机放到另一个房间，清理桌面，准备好需要的工具。
减少干扰。对，你知道吗？有研究发现，光是看到手机，哪怕没有使用，也会分散我们的注意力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把手机放到看不见的地方，还有工作的地方最好只用来工作，不要在床上或者沙发上工作。这样大脑就会把这个地方和工作联系起来。没错，这叫做环境线索，就像你一进电影院就想看电影，一进图书馆就想学习一样。那如果已经开始拖延了，怎么办？这时候可以用2分钟规则，如果一件事儿只需要2分钟就能完成，那就立刻去做，不要拖延。比如回个邮件、洗个杯子这种。对，很多时候我们拖延的都是这种小事儿，但小事积累起来就变成了大压力。确实，有时候一想到有一堆小事要做，就更不想动了。所以及时处理小事很重要。还有一个方法是最难的事情先做。为什么？因为早上的时候我们的意志力是最强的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意志力会逐渐消耗，所以把最难的、最重要的事情放在早上做。这样下午就可以做一些相对轻松的事情。对，而且完成了最难的事情之后会有很强的成就感，这种成就感会激励你继续完成其他任务。听起来很有道理，但是有时候我知道这些方法就是做不到。这很正常，改变习惯需要时间，不要期望一夜之间就能改变。重要的是要有耐心，允许自己犯错。不要因为一次失败就放弃。对，而且我们要学会奖励自己，完成一个任务之后，给自己一点小奖励，比如吃个好吃的，看个电影，或者买个小礼物。这样大脑就会把完成任务和快乐联系起来。没错，这叫做正向强化。相反，如果我们总是在完成任务后立刻给自己安排下一个任务，大脑就会觉得工作是痛苦的。所以适当的奖励很重要。对，还有一个很有效的方法是找个伙伴。伙伴就是找一个人监督你，或者和你一起完成任务。比如说你要写论文，可以找个朋友，每天互相汇报进度。这样就有了外部压力。对，而且不只是压力，还有支持。当你想放弃的时候，伙伴可以鼓励你；当你完成任务的时候，伙伴可以和你一起庆祝。这让我想起了健身房的私教。对，私教的作用就是这样。其实我们也可以给自己找个学习私教或者工作私教。那如果找不到合适的伙伴怎么办？可以加入一些学习小组或者工作小组，现在网上有很多这样的社群，大家一起打卡，互相监督。网络时代确实提供了很多便利。对，还有一个方法是记录自己的进度，可以用日记、表格或者手机应用来记录每天完成了什么。这样可以看到自己的进步。对，而且当你看到自己连续几天都有进步的时候，就不想破坏这个记录了，这叫做连胜效应。就像游戏里的联机一样。没错，说到游戏，其实我们可以把任务游戏化。怎么游戏化？比如给自己设定等级，完成任务就升级，或者设定积分系统，完成不同的任务得到不同的积分。这样听起来就有趣多了。对，游戏之所以让人上瘾，就是因为它有明确的目标、及时的反馈、适当的挑战。我们可以把这些元素应用到日常任务中。那对于完美主义者呢？他们是不是更容易拖延？确实是这样，完美主义者往往害怕做得不够好，所以干脆不做。这确实是个问题。对于完美主义者，我建议采用够好就行的原则，不要追求100%的完美，80分就够了。但这对完美主义者来说很难接受吧？确实很难，但是要明白，80分的完成品比0分的完美计划要好多。而且很多时候我们以为的不够好，在别人看来已经很好了。这倒是真的，我们往往是自己最严厉的批评者。对，而且完美主义者要学会迭代思维，不要想着一次就做到完美，而是先做出一个版本，然后不断改进。就像软件开发一样，先发布一个基础版本，然后不断更新。没错，这样既能克服拖延，又能逐步接近完美。那对于那些特别容易分心的人呢？
分心确实是拖延的一个重要原因。对于容易分心的人，我建议使用单任务模式。单任务模式就是一次只做一件事儿，不要多任务并行。虽然我们以为多任务能提高效率，但实际上会降低效率。因为大脑需要不断切换。对，每次切换都需要消耗能量，而且切换的时候容易出错，容易分心。那怎么保持专注呢？可以用专注呼吸法。当你发现自己分心的时候，停下来深呼吸3次，然后重新专注到任务上。这个方法简单易行。对，还可以用倒计时法，给自己设定一个倒计时，比如10分钟，在这10分钟内只专注做一件事儿。时间压力有时候确实能帮助专注。没错，适度的时间压力能激发我们的专注力，但要注意压力不能太大，否则会适得其反。那如果遇到特别不喜欢的任务怎么办？这确实是个挑战。对于不喜欢的任务，可以尝试找到它的意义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思考这个任务对你的长远目标有什么帮助。比如说，你不喜欢写报告，但写报告能提高你的表达能力，能让老板看到你的能力。把短期的痛苦和长期的收益联系起来。对，还可以尝试改变任务的形式。比如说，如果你不喜欢读书，可以试试听书；如果你不喜欢写字，可以试试语音输入。找到适合自己的方式。没错，每个人的学习和工作方式都不一样，要找到最适合自己的方法。那对于那些总是高估自己能力的人呢？他们总是觉得时间够用，结果到最后才发现来不及了。这叫做规划谬误。我们总是过于乐观地估计完成任务所需的时间。确实，我经常犯这个错误。对付规划谬误的方法是时间缓冲，估算完成时间之后，再加上50%的缓冲时间。比如觉得需要2个小时，就安排3个小时。对，这样即使遇到意外情况也不会太紧张，而且如果提前完成了，还会有额外的成就感。这个方法很实用。还有一个技巧是逆向规划，从截止日期往前推，安排每个阶段的任务，这样能更清楚地看到时间安排。对，而且要留出检查和修改的时间。很多人只考虑制作时间，不考虑检查时间，结果匆匆忙忙提交，质量不高。说到质量，有时候我会因为担心质量不高而拖延。这又回到了完美主义的问题。要记住，质量是可以通过修改来提高的，但如果不开始，就永远没有质量可言。先有再好，再好再精。没错，而且很多时候我们对质量的担心是多余的，第一稿往往比我们想象的要好。那对于那些容易被情绪影响的人呢？比如心情不好就不想工作。情绪确实会影响我们的行动力，但是要明白，情绪和行动是可以分离的。怎么分离？就是承认情绪的存在，但不让情绪决定行动。你可以告诉自己，我现在心情不好，但我还是可以工作。这需要很强的自控力吧？确实需要练习，可以从小事开始，比如心情不好的时候，还是按时刷牙，按时吃饭，慢慢的，你就能在更大的事情上做到情绪和行动分离。这是一个渐进的过程。对，还有一个方法是情绪标记。当你感到负面情绪的时候，给这个情绪起个名字，比如焦虑先生或者沮丧小姐。这样做有什么用？这样能帮你和情绪保持距离。你不是焦虑本身，你只是在体验焦虑。这种距离感能帮你更好的管理情绪。听起来像是在和情绪对话。可以这么理解。你甚至可以对情绪说，谢谢你的提醒，但现在我需要工作。这个方法很有趣。对，还有一个重要的点是要学会原谅自己。拖延之后，很多人会陷入自责的循环，这样反而会加重拖延。因为自责也是一种负面情绪。对，要学会对自己说，我今天拖延了，这很正常，明天我会做得更好。自我同情比自我批评更有效。没错，研究发现，自我同情的人更容易从失败中恢复，更容易坚持目标。
那对于那些总是被紧急事务打断的人呢？这确实是现代工作中的一个大问题，可以尝试时间块的方法。时间块就是把一天分成几个时间块，每个时间块专门用来处理特定类型的事物，比如早上9点到11点专门处理重要任务，下午2点到3点专门回复邮件，这样能减少被打断的次数。对，而且要学会说不，不是所有的紧急事务都真的紧急，要学会区分真正的紧急和伪紧急。怎么区分？可以问自己几个问题：这件事儿如果晚1个小时处理会怎样？如果晚1天处理会怎样？如果不是我处理会怎样？这样能帮助判断优先级。对，很多时候我们以为很紧急的事情，其实并没有那么紧急。那对于学生来说，有什么特别的建议吗？学生的拖延往往和学习方法有关。很多学生不知道怎么高效学习，所以觉得学习很痛苦，自然就会拖延。确实，如果学习方法不对，效果不好，就更不想学了。对，所以要先学会学习，比如要学会做笔记，学会总结，学会复习。这些都是基本技能。对，但很多人没有系统的学过。还有要学会利用碎片时间，比如等车的时候可以背单词，排队的时候可以听课程。这样能提高时间利用率。对，而且要学会劳逸结合。很多学生以为学习时间越长越好，其实不是的，适当的休息能提高学习效率。那对于上班族呢？上班族的拖延往往和工作压力有关，要学会管理压力，比如定期运动，保证睡眠，培养兴趣爱好。身体和心理的健康都很重要。对，而且要学会和同事、上司沟通。很多时候拖延是因为不清楚任务要求或者害怕做错。及时沟通能避免很多问题。对，还要学会利用工具。现在有很多时间管理和任务管理的应用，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组织工作。科技确实能帮助我们提高效率，但要注意，工具只是辅助，关键还是要培养好的习惯。说到习惯，怎么培养不拖延的习惯呢？习惯的培养需要3个要素：提示、行为、奖励。能具体解释一下吗？提示就是触发行为的信号，比如闹钟响了就起床；行为就是你要培养的习惯，比如晨跑；奖励就是行为带来的好处，比如跑步后的愉悦感。所以要设计一个完整的习惯循环。对，而且要从小习惯开始，比如不要一开始就想着每天跑10公里，可以先从每天跑10分钟开始。小步快跑。没错，小习惯更容易坚持，而且成功的体验会激励你继续。那需要多长时间才能养成习惯？这因人而异，也因习惯而异。简单的习惯可能几周就能养成，复杂的习惯可能需要几个月。重要的是坚持。对，而且要允许偶尔的失败，没有人能100%的坚持习惯，关键是失败后能快速回到正轨。不要因为一次失败就放弃整个习惯。对，这叫做重新开始的心态，每一天都是新的开始，每一刻都可以重新选择。这让我想起了一句话：种一棵树最好的时间是10年前，其次是现在。这句话说得很好，不管你现在多大年龄，不管你拖延了多长时间，现在开始改变都不晚。而且改变拖延症不只是为了提高效率，更是为了提高生活质量。对，当你不再拖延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自己有更多的时间做喜欢的事情，有更多的精力享受生活，而且会更有成就感，更自信。没错，拖延症的反面不是忙碌，而是从容。当你能够按计划完成任务的时候，你会感到很从容，很有掌控感。这种掌控感很重要。对，而且这种从容会传染给生活的其他方面，工作从容了，生活也会更从容，学习从容了，人际关系也会更从容。所以克服拖延症其实是一个全面提升自己的过程。可以这么说，而且这个过程本身也是有趣的。
你会发现自己的潜力，会发现自己能做到以前觉得不可能的事情。这让我想起了一个朋友，他以前总是拖延，后来通过一点一点的改变，现在变得特别高效。这样的例子很多，关键是要相信自己能够改变，然后采取行动。说到行动，我们今天聊了这么多方法，听众朋友们可以选择哪一个开始尝试呢？我建议从最简单的开始，比如明天早上起床后立刻做一件小事儿，可以是整理床铺，可以是喝一杯水，可以是写一句日记。关键是立刻行动，不给拖延留机会。对，而且要记录下来，看看自己的变化。可能一开始变化很小，但积累起来就会很惊人。就像复利一样，小的改变会产生大的效果。没错，还有一点很重要，就是要有耐心，改变需要时间，不要期望立竿见影的效果。但也不要因为效果不明显就放弃。对，要相信过程，相信坚持的力量。每一次选择不拖延，都是在重塑更好的自己。而且要记住，你不是在和别人比较，你是在和昨天的自己比较。这个心态很重要。每个人的节奏都不一样，重要的是保持自己的节奏，持续进步。那如果在改变的过程中遇到挫折怎么办？挫折是正常的，甚至是必要的。挫折能让我们更好地了解自己，调整方法。所以不要害怕挫折。对，而且可以把挫折当作学习的机会，问问自己这次为什么会拖延，下次怎么避免。这样每次挫折都能让我们变得更强。没错，而且要记住，改变拖延症不是一个人的战斗，可以寻求家人、朋友的支持，也可以寻求专业人士的帮助。有时候外部的支持很重要。对，特别是当拖延症严重影响生活的时候，不要犹豫，寻求帮助。好的，我觉得今天我们聊得很深入，也很实用。是的，希望这些方法能帮助大家告别拖延，拥抱更高效、更从容的生活。记住，改变从现在开始，从小事开始，从行动开始。对，不要等到明天，不要等到下周，就从现在这一刻开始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也欢迎分享给身边同样在和拖延症做斗争的朋友们。让我们一起成为更好的自己，一起享受不拖延的美好生活。好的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聊。再见。